那有的臭宝说了，花一木槿花怎么养？其实你要知道哈，木槿花比栀子花、茶花那些好养太多了。它对于碱性哈，就是酸碱度它不敏感，就是碱性条件下也能长。意思是什么呢？在我们北方也可以活得很好，它不需要人为的过度的去干预什么，你只要光照给足，再给上一些肥料，那其他的都没什么问题。那有的花蕊为什么养不好？多半都是缺光。你只要光照很好的，你看我们这个用泥土养的吧，你看全是纯泥土的，纯泥土的。然后它是嫁接的，一个上面有好多颜色，你看这种我们就养得很好。有话说你们怎么养得那么好？首先呢，我们有苗床，你们没有苗床的臭宝呢，你弄个花架，就是让它及时的把水排出去，你看到了吗？再一个呢，就是光照，光照给上，水肥给足，这个不怕水大，不怕肥大，就是你光照好，通风好，你水大肥大，它就长得越来越好。你没有光照，其他的都是白扯，跟你说啥你都养不好，明白了吗？而且木槿花呢，不需要人为的去干预。它长得不会过分的高，它不是扶桑，它不是那种小的那个木槿，这种呢一般都是我们这边叫丹麦木槿，是吧？就从丹麦引进过来这个品种，它不爱长高，就是矮化风花，花大花量大，喜光喜水喜肥，怕冷，这个怕冷，这个不是我们北方能地栽的那种，你知道这个是引进过来的就行了。当然也有很多其他的这种，你比方说朱槿啊、扶桑啊，反正有很多，你懂这个事就行。南方地区的臭宝呢，你像这个丹麦木槿这种直接种地上就行，尤其是在云南这种地方，略微冷不怕，它动动叶子这个冻不死。你在山东地区这个地栽不了，你懂这个事儿就行了。一般的小冷它能扛得住，过分的冷它是扛不住，别的也没什么，就是花期短，但是它老是开。这个一般一朵花期的话三天左右，开完了它就谢，谢完了它后边又开，这就是它的长处和优点。觉得不错就点关注啊，每天会给大家分享很多有用的养花知识。我是老花一，养花最得意，白了臭宝。嗨嘿嘿嘿嘿。